9月23号，北京市公安局举办北京市公安局打击电信网络诈骗犯罪拦截资金返还活动，现场将2000余万元拦截的被骗资金返还给40名被骗群众。其中一位被骗群众回忆了自己遭遇诈骗的经历。我当时接到了网上购物客服的电话，把我的这个信息无意中就是说变成了这个白金客户，然后我每年要缴纳4000到6000的会员费，如果想不缴纳这个会员费的话，就需要银联的工作人员来帮我做个解除，说他们会帮我接通银联客服，接下来就是银联的客服的人员跟我沟通，他们说为了让我排查我的每个账户，需要把我的资金转移到一个监管的账户里面。当时我也意识到了这是一个私人的账户，因为当时自己不够冷静，第二天有事情要处理，希望这件事情今天赶紧办完。就这样一步一步的在这个骗子的怎么说啊，排兵布阵中吧，就是掉进了陷阱里面。在转账后不久，该位事主发觉不对，拨打了110报警电话。2个小时之后发现的问题，然后我就打了110，110出警特别的迅速，就来到了我们家。大概是转了70多万，转了53万的现金之后，他让我在各大平台让我在上面借钱，因为我从来没有借过钱，我不知道这个钱是借的还需要还的，所以我按照他的操作去做了，在。应该是在平台上借了20多万吧。针对此种冒充客服诈骗形式，北京市公安局刑侦总队十支队中队长苏兴博给出了提示。这种骗术中的话呢，骗子会冒充我们的购物的卖家，然后以客服的名义与事主沟通联系，声称事主所购物的产品存在质量问题，需要退换货，以此联系事主，诱使事主进行转账汇款操作，或者骗取一些事主的个人信息，然后从而盗刷资金。在此呢，提示大家，各位在网购的时候，务必要在购物网站平台的内部这些沟通渠道进行沟通，千万不要越过平台，比如加他的微信啊、QQ 啊，或者通过电话方式进行联系。我所有的购物操作都在我的购物网站平台之内，这个平台要负责我们安全的，既防止了我们遭遇电信诈骗，同时呢，也避免了我们一些购物的纠纷。